OK，我知道你们在想什么。OK，不是教羽毛球吗？为什么穿得这么隆重？到底想干嘛？OK，好啊，我呢也就在明天7月25号，OK，我得去一个宴会。那我这边呢，给你们看一下，你们觉得哪一个好看，好不好？虽然我知道，当我发这个视频的时候已经是过了，可能过了1周或2周，但是你们这边看一下，好不好？你们觉得这一身黑好看？还是这一件灰白的好看，你们在弹幕这边写一下好不好？让我知道一下，然后我看一下到最后我选的对不对？那我们现在就 roll 点音乐。Hello，大家好，欢迎大家回来。首先，咖啡，OK，好啊。到最后呢，我是穿全身黑去那个宴会，因为我觉得全身黑会稍微好看一点点吧。好，今天呢，我们就要来回答这个问题啊，就是或是来聊一下，OK，什么算是一个好的勾球？哎，很多人说教练啊，我听别人说好的勾球呢是过了网带中间线才过网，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呢，这个人勾球的话呢，他不是一勾就过网，他是勾了这个球过了中间才过网。这样子的话，即使是对手反应过来了，知道你要勾个球，但他没办法直接去打，因为他还没过网。他过中间再过网的话，也就是说这个人怎么样也得跑到边线才能接这个球。这就是很多人说的。好，到底这个动作是怎么做呢？今天我们来聊这个问题，OK？当然，第二个问题呢，我还是要聊，就是很多人说勾球呢不是靠打过去，是带过去的啊，到底打和带是什么意思呢？啊，今天我们也是来回答这个问题，好吗？好，我要先说啊，这两个问题呢，我们要回答时呢，前提是你已经会怎么做个勾球了，OK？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那个动作你懂怎么做了，OK？很多人会说，正常一个勾球。摆平，然后再勾嘛，对吧？我们在学正手的。好，很多人觉得摆平就是这样摆平，不是的啊。给你这个这样摆，在很平的情况下呢，只有在某个点可以，高点是做不到的。那高点的话，它会很奇怪。所以为什么我们抢高点，我们不会摆得很平啊？然后这个勾啊，到底这个手指怎么做啊？然后这个肘为什么会下来？为什么会转？等等等等的，为什么你做勾球跟别人做勾球区别那么大？啊，你都学会那动作，但是就做不出来。为什么有些人一做就做得很好，而且质量特别高？这个动作、这个节奏，这些呢，我们在这边没办法说。所以如果你要知道的话，你去看这个网前技术的网课，我们已经学过了。OK，我们已经教了啊，主动的。隐蔽性的。和被动的，我们全都已经教了，所以我建议你们去看。那你们会的那些呢，我们就来说，到底是怎么才算是一个好的勾球？怎么打个过了中间线再过网的球？还有什么意思叫做勾球是带过去，不是打过去？如果你是带过去的话，你的质量会很高。到底这个是怎么做啊？我们今天在这边回答。OK，对了。上一个视频呢，很多人说，哎，教练，你有冰墩墩跟雪融融，哈哈哈。其实呢，我还有一个全新的一个冰墩墩，所以呢，我这边我要说就是呢，如果你喜欢冰墩墩，还是你想要有一个冰墩墩，你想要收集的话，OK，我知道前一阵子很多人在找，对吧？如果你想要的话，我这边有一个全新的可以免费送给你们啊。那如果你们要的话，你们在这个弹幕这边写我要一个冰墩墩，因为什么啊？或者如果没有的话，那就无所谓啊。如果有的话，就写，然后我选一个比较有趣的，好不好？那我们就废话少说，我们现在立刻开始吧。哟。这边我忘了说，就是我将会从这个网课网学技术的网课剪出一小部分来跟你们分享，OK？所以你们会看到有些快进的，就是不在这边不能分享，有些留住的，就是可以跟你们分享的，好吗？好，现在我就告诉你们呢，一个跟勾球呢最大最大或最多人在聊的一点，什么叫做一个好的勾球？好的勾球，每个人就会说，你从这边勾对吧？
他必须要过了中间线球才过网，或者是如果你可以的话，他到了这边才过网。为什么这种是最好的勾球呢？很简单，你看，比方说如果我是你的对手，我站这边，我挡了网，如果你勾球到这边就过网了，我不在这边就可以接了吗？我要扑你可以。但是如果你说你勾这个球过了中间线到了这边才过网的话，我会怎样？怕，我并这一步我也不能接，我得并到球过了网我才可以接，那我得跑到很靠外了，能理解吗？可以吗？很多人就会说我们勾球的时候呢，尽量过中间线才勾，所以很多人会放一个球在这边，他们会这样子练练，会让这个球过了中间线才过网。 OK， 好，那现在呢，我要跟你们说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啊。如果你是主动，是根本做不出来。对，如果你是主动，你根本做不出来。好，这边我要跟你们说一个东西呢，虽然这个是很理想，但是呢，只要你是做，我们学两个地方，主动和隐蔽性的，只要你很贴网，你是做不到的，你是做不到过了中间线才过网。Okay， 我从前面先跟你们说，等一下我从旁边拍的时候你们就更加理解。只要你是主动或者高度，你贴网的话啊，就说你抢得很贴网或者球很接近，你是很难说过了中间才过去的。为什么？你想一下，首先第一点，如果你主动啊那么高，你一向勾球就下去了，你一向勾球下去的话，你都不用说过了中间呢。首先第一点，为什么？你想一下，你主动就说我被动嘛，对吧？我这样接，我抬头，你这样往下打，虽然是这边过网，但是你觉得我打我能够？不可能啊，我一接我刚抬头球速那么快，我要反应过来，当我反应过来的时候呢，球都到这边了，对吧？我还是要往那边跑了，能理解吗？ OK，当然你要想一下啦，我越贴网，我要是如果这样子打，他还没有过网的时候，他就永远不会过网。你想一下，啪，球是往下走吗？他这个时候到了这个网带这个时候，他还没有过网。你想一下，他不要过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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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难道这个球会这样子吗？不可能，能理解吗？啊，同样的这种高度，一碰球。一这样子，他开始往下降的时候，他必须要过网了。这边一勾，往上走，差不多到这边吧，他就应该是要开始往下降的了。除非你跟我说你勾这球，啪，特别高，特别高，特别高，他没有那么早降，特别高，特别高，特别高的才降。你觉得这种球是一个好勾球吗？啊？我挡了网，你勾啊，我就就没有了，能理解吗？我们勾球一定是一过网就往下走，所以你想一下，如果你越贴网，你一这样转，球一上来，一开始这样的时候，它就必须要过网的了。OK， 你是没有办法说，爸。从这个高度啊，我们再说这个高度啊，平，哎，有地心引力的嘞。你觉得这样的平，难道这个球就会到这边，然后突然咚上来吗？不可能啊，就是越走越低的，你知道吗？能理解吗？它是不合理的，因为我看太多人说了，哎呦，教练，你为什么你勾球抢高点的时候，还是你看这个教练的勾球不好，他每次没有过了这个中间才过网。你抢那么高点，而且只要是贴网。你是做不到的，相信我，做不到的。OK， 胸口这个高度是没有办法的。Okay， 但是如果高点或这个胸口这个高度，你圆网的话没有问题。我站圆网的话，我这样子，吧，我这样打的话呢，因为我离网不近啊，我也往前打吗？我要往那边打，啪，他还没有那么早过网啊，看到吗？还离网有点远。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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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哎，才过网，因为我离网距离比较远了，它有这个前后的距离，让它有时间过了中间线才过网。同样的，如果在这个高度的话，
这边，啪，我可以这样子斜着打，我可以往前打一点都无所谓，因为他不可能那么早过网。如果那么早过网的话，等于是说，哎，我会打去中间。我要打去那边的话，很自然，因为我前后有距离，他就会比较晚一点过网。能理解吗？哎，这一点我一定要先告诉你们啊，要不然连你们说，哎，教练，为什么我听很多人说，哎，一定要勾过中间才可以过网，一大堆的，要很科学的，很贴网，主动的话是很难做到，而且你主动的话你也没有必要啊，你主动了，对吧？啪就过网了，能理解吗？好，现在我在这边先跟你们说，但是如果被动的话，你在这边是可以，被动的话可以，为什么？你勾，你是往前勾，但是因为它离网高度有一点点远，他这样子啪，再往上走，往上走，往上走，哎，到了这边才过网，可以。所以你看呢，国际学员呢，他们勾了一个很好很好的球啊，而且就是说可以过中间线才过的球呢，一就是他的圆网，他们打这种圆网球，啪，然后啪过了才过去，要不然就是低一点的，啪球，因为他没有那么早过网，他是这样子，他在往上走是对。但是他可以到了这边，刚好这边有距离，高度有距离，他是这样子才过的网。可以理解吗 ？OK， 那圆网的话一样啦，低点高点全部都是一样，你都可以说这样勾，过了中间才过网，而且很容易就做得出来的，可以理解吗 ？OK， 你们再从旁边看一下，然后我给你们再仔细的讲一下。给你们从旁边看啊，我从这个角度一勾，对吧？啪，球在这边。首先你一打球，球是有速度的吗？球那么快，它是对方反应不过来，你不会说这个时候过网球就它直接不可能的。这个时候他就应该会过网了，从这边你打，只要他差不多到网在这时候他就要过网，所以你是这个轨迹吗？他就必须过网了。 OK， 那如果是这个高度呢，差不多八，有点往上，他往上一点他就要往下走了吗？八这样子，所以差不多中间这一边吧，已经算是一个很好球了。如果是贴网高点勾，差不多这边。好，如果很被动，同时很贴网的话，很被动，但是很贴网的话呢，很贴网是什么意思？你一打，你不可以往前打，你一往前打，它就会打网吗？对啊，我得横着打多一点，它才不会那么早碰到网。OK， 这种球呢，很贴网，同时很低的话，你一横着打多一点，它的角度往前的角度就那么小，对吧？你可以往前打，往横着打多一点，它就可以越走越久，才过网，可以比如李宗伟这个球。他本来是想要去扑的 ，OK， 发现哎。那个印尼球员搓得太转了，搓得太转就在板球外面，我们说了吗？哎，太转我们不能打，他也不能勾，因为找不到球头。他等球掉多一点，突然间他这样子横着打，你看这球
过了中间线，快到旁边才过网。你可能会说，哇，他刻意这么做的，他没有刻意去瞄这个球打到旁边才过，没有，他只是想着打过网。但是因为他不可以那么早碰到网，他从甚至还要往上打的话，他得横着打，这样正好很就是，这是很顺其自然就会发生的。他过了中间线才过网。那如果远网的话，你看，我离那么远啊，我不管是高点打，哎，这个位置都行，高点打，这边打或这边打，我没有那么早去过网嘛，对吧？如果我这个时候一过网，它就会到中间，我从这边打，我再往前走，看到吗？它没有那么早过网的，才过网。不管是低点，这个中间这个高度或高点，同样的，它的轨迹永远是这样子的，走斜都是会过了中间线才过网的。你们看啊，我主动的话来，看到吗？它差不多到这边它就过网了，到边线吗？这边就过网了。 OK， 再来。 OK， 差不多这边它就过网了，而且在这边呢，一过网的时候，这球是往下走，而且的速度它反应不过来的啊。第一点在胸口这边来看，我打一个好一个有质量的球，看到吗？差不多在这边，快到中间了，差不多还没有过中间。大部分人会跟你说要过了中间才过网，但我抢那么高，差不多到中间它就过网，而且这个速度很快，你看很平啊，这是最假的啊。再来，再来。 OK， 差不多，我不容易你们从这边看到吗？啊，因为可能拍的有点远，但是差不多到这个时候，我甚至往外放点吧。啊，低一点的话，你看，我可以让它过了才勾，看到低一点的话，看到吗？哎，只要低一点的话，它没有那么早过网的。哎，这个球不在中间，这球在左边那一点的嘛，到这边才过网，到这边才过网，已经是很好的球了。OK， 懂吗？所以呢，基本上低一点的话呢，你这样正常勾，它会稍微过中间才过网，肯定的。所以你们从这角度看，你们就可以看得更清楚啊。主动，看到吗？到如果你打到中间呢，它不会过网了。差不多，已经是很好了啊，这快速球啊。啊 OK， 差不多到这边啊，已经是很好了。那如果低一点的话，哎，那被动一点，你看啊，我低一点接，看到吗？它没有那么早过网的。再来，再看最后一次，看到吗？它是差不多都快到这边了才过网的，因为低一点它有一点距离。好，那你看如果远网的话，那就更不用说了啊。远网的话，你看我肯定没有那么早过网了。哎，你就算这样子高一点点都无所谓，因为它没有那么早过网。好，当我们再说高一点是什么意思，就是说呢，动作一样，只不过你把球放在拍这边，这样瞄球一它就往上走了啊。平一点就是你过多一点，平一点能理解啊，这个你们应该懂了。我再做最后几个来，哎，这个球全部都是过了中间才过网。好，所以远网的话呢，我这边教一下啊。你看了吗？它一定会过中间线才过网的。哎，就这样子调整就行了。哎，往外放一点，远一点，往外放，你手也是往外放多一点啦、啊，这样勾就 OK 了。其他的都是一样的，要转走什么都是一样的，可以吗 ？OK， 所以这个就给你们解释了这个过中间球的这个东西啊。 OK， 基本上我们学的主动啊、贴网啊是很难做到的。好，什么叫做不要打带过去呢？很简单， OK， 我们先做回原来动作啊，一、二，然后就直接带过去嘛，对吧？好，打是什么意思？每次我们在说打呢，就是你架拍，你一引拍有一个速度，然后再往前去有一个速度，这叫做打。而且在打的时候呢，击球那刹那你会抓紧，它就是有一个爆发力的意思，啪的意思，很扇人家一巴掌，啪有一个速度的。OK， 所以也就是说，如果我要靠打的话呢，我不会这么做，
我不会是我们学这个一二摆好然后带过去 OK 我们会是一然后一引拍就直接打这要打 OK 这球会很中会很远再来一次或者是很多人连这个都不知道但 我觉得很多人学勾球他们都不知道这动作是这样子 OK 很多人就觉得就是抬上来就这样子 OK 所以很多人一抬上来的时候呢你是直接倒手腕就变成一个引拍啪它就变成一个打很远要不不过网要不很高这百分百的啊如果球有速度的话你再打这个球就拜拜了啊第二块场地了 OK 它不是一引拍就打不是它也不是说你动作对一二然后引拍打 OK 它也不是一二然后再带过去的时候有一个加速然后抓紧这也是叫打 OK 这些都是不对的这些就是在勾球的时候是用不上的 OK 好勾球带过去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个意思一二 OK 到这边的时候呢你往前去的时候呢你没有突然说越来越快的速度也没有突然抓紧没有你是匀速的带过去一二匀速 OK 匀速的意思就是说你可以慢的匀速和快的匀速但是那个速度是比较均匀的 OK 一二没有再引拍了一二球到的时候就直接带过去行了带过去就是这个意思你看啊打是这个意思打是这个意思啪带过去是如果没有动我就这样子看到没有这就带过去啊哦抬你的手带过去懂吗打是这个意思这就是打OK 带过去就是抬打带 OK 我可以快速的带 OK 打打带 OK 带能理解吗 OK 我觉得你们应该能够理解我在说什么、啊、打和带是很大区别的、啊、不管是被动或正常高度和或者是主动打是很难做到我们都是用带过去的只不过可能我们是往上带一点或往下带一点或快一点带或慢一点带而已能理解啊它没有一个突然这个没有这个动作 OK 所以就是一二带过去一二带过去一一二带过去可以吗由于你握着李宗伟的握法转对吧好比方说这个球低于过网带一点点啊就是差不多到网带这个高度好吗但是我还是想要主动的我不想用这个平的、欸、还是有点高吗这样子还是有点高吗对吧按理说平的话呢按理说是差不多到这个高度哎、欸、我放平正好对吧太那么高我抬那么平就很奇怪了都很僵很难勾的而且你看我要倒手腕了对吧我们说了往前斜一点了所以 OK 的你有时候又尤其你看这个球李子嘉做的这个球他台上还抢高点他是这样子一样的啊而且只不过是调整一下高度然后距离舒展点而已能理解吗 ？OK， 所以你们再回去看那些比赛对吧？你们就看得很清楚对吧 ？OK， 好的，今天教学就到此为止。OK， 我希望虽然是一个很短的教学，但是你们大概学到一些东西。OK， 尤其是回答到怎么勾个过中间线才过网的球，或者是什么叫做勾球是带过去不是打过去的。但很多人这么说，每个人都就很多业余球员就问我这个问题，然后他们就觉得哦，没有人跟他们解释，他们不知道是什么意思。OK， 所以现在你们知道了。OK， 如果要勾个过中间线才过网的球呢，其实呢不是每个时候都可以做到的。OK， 就很不科学的。如果你抢高点就直接做就行了。OK， 或者很贴网，他是做不到的。OK， 所以通常都是比较远网，要不然比较低一点。比方说我那些例子我发给你们看的，对吧？你会看都是比较低的时候他们做，因为有高度有距离你可以过中间线才过网所以它变成一个很有威胁力的勾球勾球这个东西是很好用的单打双打混双都是非常好用的你刚刚看那几个例子他们都会被骗懂吗所以最好是学上来当然我要先说呢前提是你要会这勾球的动作 OK 怎么去
握拍，握拍它有自己本身一种握法，然后怎么去找球，给隐蔽性或者抢高点，它的方法会有点不一样，被动也是会有点不一样。然后它的勾手，然后它的肘，它的小臂怎么做，怎么做，怎么击球，空间这些一定要学会。学会了呢，基本上你们就可以勾出一个很有威胁力的球了。OK， 那往前你们就不用怕了。别人不只是不用怕别人主动的时候呢，你还可以引对手去错的方向，然后勾个对角球。能理解吗 ？OK， 所以这些东西你们要会的话，去看这个网前技术的网课，好吗？现在都是有优惠的。OK， 对了，在这边呢，记得帮我一键三连啊 ，OK， 点赞、转发、评论，谢谢你们，好吗？那就先这样子，有什么问题在下面评论，我们下一个视频见。